三个，哦，不过我大概规划，应该今天这样子，应该一次一个问题就已经蛮多的，哦，啊，回去的话，我看你至少要花对等的三个小时又十分钟来练习，应该差不多，哦，那这个地方的话，哦，我刚刚讲过，比如说你的那个 progress bar 有没有？假如说，哦，比如说有些电脑里面没有，你就把这个下载下来。然后里面我有一个批次档，你就把它点两下，它帮你自动注册，自动就会显示出来了。哦，应该在 Windows 10我还没试过啦。如果假如说你在新电脑不行的话，你也可以把这个怎么样下载下来。那实际上，哦，它这个地方其实很简单，就是把那个元件帮你怎么样呢 ？call 到你的系统里面，我这个，哦，然后帮你自动注册这边这个东西，所以啊。这边有个读我，将这个东西复制到这里面，然后再按下注册元件就可以了。假设没有的话，你把这个 call 到 season 32里面，再按这个执行一下，它就自动怎么样帮你注册成功了。好，应该就 OK 了。我想这个应该没问题，这个是我自己弄的啦。好，批次档我自己写的，其实没写什么，反正以前哈。里面实际上就是什么，就是一个批次档而已，编辑，就是写这样，哦，把档案抠过去，然后自动帮你注册，哦，就这样子，哦，所以如果说你们遇到，哦，像我刚刚讲的，有些同学电脑里面没办法，那用这个试试看，哦，那接下来的话就是请你把这个股市当日行情表把它下载下来，里面的话呢，哦，你把它下载之后的话。里面的档案我把它开起来给各位看一下，里面的话，哦，大概就是我们有30几档股票里面的什么呢，它的连结，所以实际上，哦，就这个，那这个我怎么快速把它做出来的，实际上非常简单，哦，教过一个小技巧，你们到那个股市行情里面对不对，然后一进来之后不是有这些，那假如这些是你要的，你就把这些选起来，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用过这个功能，按右键，按右键之后的话，哈，这边有一个叫检查元素，检查元素里面，哈，不过可能你这边需要有一点点的那个，就是那个什么 HTML 的一些简单的观念，什么观念呢？如果你把这个选起来的位置，哈，选起来，然后按右键检查元素，它会自动帮你把它 mark 起来。那特别注意哦 ，HTML 里面呢，这边有没有？它一个 TR 开头的就是一列，一个 TD 就是一个储存格，那一个 table 就是一个表格嘛，对不对？所以，哦，你会发现，然后把它点开来钢铁，实际上，哦，它应该会有一个，哎妈，游标放这边钢铁。那如果你往下找，实际上应该就在这个地方吧？这个把它展开来，这不是水泥吗？所以你可以怎么样呢？把这一个啦，哦，从这边一直复制，复制到哪里呢？复制到这个底下，我把它复制到 Word 或者哪个地方，再把它转换一下了，啊，最后做出来切一切切一切，就会是各位看到的这个结果了，就是这边有没有把它切开来，好 ，OK， 啊，实际上还是要做一点动作了，不过应该会比你复制贴上、复制贴上来的快，哦，好，那清单做完之后的话，接下来怎么样？我希望，哦，可以做出什么一个批次的动作，可以帮我把水泥自动怎么样开一个新的工作表，把这个网址里面的东西帮我下载到那个新的工作表，一个之后换下一个，换下一个，换下一个，总共的话呢会有33档股票，我希望全部做完。那当然，首先第一个你要先做单次的嘛。所以刚刚我们已经做完单次了，接下来要做什么？做批次的。那批次的方法，哦，其实也跟前面大同小异嘛，有没有？前面不是第一个 for 回圈嘛？那当然，哦，这个地方就有个类，就是这个是决定它的什么？它的那个我们的工作名称，这个是决定我们的要下载 的那个资料，哦，所以写出来的东西大概是这样，我们快速的先来看一下，哦，总共几个重点，哦，第一个我把这个